把咖啡豆先采下来，那采下来之后呢，你可以看，我们把咖啡豆总共有3层皮，我们把皮去掉之后，它这里面就像这样子。它皮这么容易就可以去掉了？因为它已经很成熟了。那之后我们再泡水，然后脱胶，然后把它拿去晒，晒干之后再去壳。脱模筛选完之后才是烘，主流就有分成3种不一样的处理方法，像这个叫做水洗处理法，然后这个是日晒处理法，那这个是蜜处理法。那同一种的咖啡豆，不一样的处理方法出来的风味都会不太一样。觉得还不错啊，然后视野都不错，对，咖啡也很香。这应该蛮美的吧？我们都比较喜欢那种安静啊、舒服的地方。让人家很放松。我觉得这里的环境真的很适合来休闲玩乐。掌握市政3分钟，台南进步向前冲。欢迎收看《市政3分钟》，我是林依婷。橘子绿了，咖啡红了，是东山区的著名俗语。台南东山除了有名的青皮椪柑外，咖啡也是另一个重要的经济作物。而为了提升东山咖啡的竞争力，东山区公所推出产地证明标章，为产地来源及品质进行第一线把关。台南市咖啡种植面积高达60多公顷，东山区为最大产区，而咖啡标章审查过程也是相当严格的哦。咖啡业者必须经过现地勘查。品质评鉴及药检合格才可以得到标章，扫描 QR code 也可以连接至认证平台，让消费者安心选购。现在就让我们来听听东山区长怎么说吧。我是东山区区长卢宏南，直接要甲大家分享的，我手里这杯咖啡真正是好食，食了你会叼嘴。这杯咖啡经过阮公所的认证，就是讲这个杯测有经过专家来甲杯测有80分以上，搁再来这杯咖啡。伊必须爱是无农药残留，嘛无造菊毒素的存在。啊，经过阮去现场甲伊勘查了后，才会使符合着阮的这个地方的标章的认证，阮才会发落伊这个标章。标章阮发落去了后，各位朋友，我甲你讲，食了安心，食了你身体会勇行，食了你会饱也会活到120岁。东山阁有一项产品也嘛非常好食，嘛需要甲大家做一个介绍。东山阁出名一个青皮椪柑，食了酸甜啊酸甜，亲像你咧谈恋爱安尼。所以东山的这个青皮椪柑呢，来配着阮这味咖啡，迄是真正是高良好。要甲你讲的就是讲，这个非红不可，大家一起来。接下来请收看中嘉新闻。另外是观众欢收看11月27日的中嘉台南电影新闻。有伫南区的水高社文化园区开幕到达当月，吸引济民众参观。不过因为环境被破坏，甚至出现废弃占重的状况，增加治安的风险。文化局决定伫园区内设立围篱，但这个政策嘛引起周边居民不满，认为会影响因出入的权益。对此议员的看线，文化局特别办座谈会，听出民众心声。南区现在上热门的景点水高社文化园区，对开幕到现在吸引了真侪民众来参观。但是文化局发现，一年外来出现了环境被破坏，同时也发现一寡废弃的枕头、甲酒干等等，烦恼会成为治安的死角，所以决定要伫园区内设立围篱。但是这个决定并无甲当地的民众沟通，所以也引起因的不满。民众伫议员的协助之下，向市长来陈情。最后，市长要求文化局要先甲民众沟通。对此，27日上午，由着水高社周边的大楼管委会代表、甲里长以及市议员王家珍、蔡秀惠、林美燕、吕维英的参与之下，甲文化局来进行讨论。我上网去搜寻，有很多文化园区啦，都没有围啊，那我不知道说它围的意义是什么。像松山也都没有围啊。所以我觉得这古迹有问题。其实我最有资格讲一句反对的话，因为从一开始它是一个这么宽敞的一个腹地之后，那你要做围篱，其实第一个就是没有沟通，
这一点是我们心里头很在意的一件事情。那现在要做围篱，其实我们也希望在这个围篱上可以有所让步，这是我们一个市民的小心声。可是我的重点，你要围到这样子的话，根本就跟我们的市民要的完全差太多了，差太多了。所以我本来是说，我本来是想跟你们讲哦，你的围的话，你把中间的这一区还给市民，给他们一个休闲跟园绿地。可是我发觉还是不要围起来就很难看。会中民众也趁机会表达家己的意见，不管是支持还是反对，拢互文化局来了解。能力不足，我身为一个市民，我参与了大城里的巡守队，我其实是很愿意。如果今天水教社需要巡守，我很乐意出来当志工。我们能不能用文化局来呼吁成立这样的一个，让市民可以参与守护我们自己家园？我们的议员们，我们的立委代表们，能不能协助我们做一个跨区、跨里的一个志工巡守队？我提这个的确是我想帮忙，我不是今天来吵架，我想来帮忙，因为我们要照顾我们自己的家园。里面布造的这些高档的古迹，一栋房子都是3000万，它都是木造的。只要有一个人一点火，一根香烟一烧掉，那真的损失非常的痛心。所以我希望在地的居民今天一面倒，通通都说反对围篱，但是我希望为了安全保护古迹，坚持围篱。文化局长叶泽山也承诺，将会甲民众的建议甲想法，再转去府内研议。会后局长也马上到园区来再次视察。文化局也将伫后礼拜再次甲民众来进行讨论，想办法得到双方拢满意的答案。台湾新闻郭博义采访报道。局长郭信良9年以后，想互大家印象深刻，就是举办小小灯会高效率。当然，今年除了灯会再现风华，配合合并10周年，阁有一个新的亮点，就是规划百花齐放，上午开始进行布置。局长郭信良嘛亲自到园区关心，强烈推荐大家到时一定爱来看，真正足水。迎接县市合并10周年，议会拍算推出百花齐放。第二前4颗连灯加上木材造景以后，上午园的景观公司嘛车来一车一车的盆栽要来栽种，五花杂色的花卉将近100种，真侪品种各拢是级数上悬，阁有真侪是新的配种，相当难得。而且到时整个布置起来将有3万丛，一定是相当美丽壮观。上午施工人员依照立法的区域，一一来栽种，细心照顾。局长郭信良嘛亲自到场来关心，呼吁民众无看可惜，强烈推荐一定要来欣赏。10月24号到明年1月3号，将是县市合并满10周年的庆祝，一连串的活动将在台南市议会、台南市政府展开。其中一项就是百花齐放，在百花齐放，我们特别呢公开招标以后，有这个专门的来种植栽高品质而且非常的有看头的一些花呢，来今天来做，现在在陆续在种植当中，期待在24号能够将最好最美好的呈现给我们台南市民共同来观赏，百花齐放，真的很漂亮。无论是内底外口样看，加布置整个的灯区，还有整个的前面自由的亮化，所有的灯光，圣诞灯的起灯。我去年的一些灯做回来，其实我看到大地中华夜一直从台南市院延伸到台南市政府西赖亚广场，佮从今年的跨年又到个市政府，这样庆祝起来一连串的活动10几天，真的精彩可期。局长9年以后，将议会周边庭园的绿美化已经费了真大功夫，有整个景观焕然一新。现在为了迎接县市合并10周年的庆祝活动，对12月24到1月3号，除了百花齐放，阁有光雕甲灯会亮化工程，以及庆典嘉年华甲跨年倒数，要全民感受议会前所未有的风情。台南新闻军及林根采访报道。因为肺炎疫情对着各行各业的冲击，包括弱势团体相对嘛面临无看的困难。对此，高速公路林德服务区特别来推出民众只要消费1张发票，应得捐3块的公益行动，邀请大家做回来做爱心。
由广播高工局委托超商所经营的林德服务区，配合南下上北无同的全面改装。2月2到2天，中邀请国际赛主会、5星级酒店等单位共同上各地来自公益。现场包括义恩关怀协会、谢龙奇迹以及高工局南区分局等单位，拢到场设单位，和民众做伙响应。因为只要你消费一张发票，服务区得捐3块，将累积金额拢捐给弱势团体。今年因为疫情期间，之前大家都很辛苦，尤其观光旅游业。那其实高工局在交通方面的量也没少，可是仁德服务区，它经营厂商要跟台南市一起结合，让这个交通旅游更热络一点。今天有跟义恩关怀协会跟唐氏镇，他们来这边做一个公开的义卖活动，就今天就说包括义恩关怀协会那今天在这边的义卖活动，跟所有的里面的摊商里面的每一张发票，他收集起来，他每一张发票，统一超商他就愿意捐3块钱，给这些义恩关怀协会唐氏镇协会做公益啦。希望一方面有一个公开的比较热络的，让这个台南附近的观光旅游业更热络起来。让我们也希望服务区的能够提供给用路人更好的服务。超商进驻林德服务区已经前经15天，除了用心经营、回馈做爱心，嘛要再来艺文传承的创意。其中本土唯一的军舰博物馆，为了纪念今年拄好是德阳军舰落水服役满75周年，所以对27号开始嘛进驻举办历史展览，为期3个月。特别的是，当中也规划一个趣味的体验，还有独家热销的文化创意商品，有兴趣的民众卡手来紧。配合这次仁德服务区有一个公益活动，然后我们结合我们德阳舰的自己本身的文创，然后我们就开发我们系列的周边商品在这边为大家做呈现。那比较特别，像我们的海军咖啡，还有海军伤心面这个部分，对，像海军咖啡，其实在早期70年代台湾都是咖啡这个饮品是比较高级的饮品，然后只要军舰上有高级的军官长官来，然后我们就用咖啡来做取代，就是做招待。然后所以说我们在咖啡的部分就是做一个开发，让客人民众可以来选择。那伤心面的部分，那这个东西就是意涵就是在海军上，他们就是军中的一个小故事。对，在军中上就是一些小兵，他在吃宵夜的时候，到晚上吃宵夜就是煮大锅面，然后已经没有任何的一个食材，然后他最后在吃的时候，他只好加油、加酱油、加辣酱，然后去为要果腹。对，然后所以说我们开发这一款海军伤心面，让它就是更丰富。林德服务区除了要让民众感受艺文风华，嘛再次邀请民众经过高速公路做回来响应公益，同时打卡也有机会抽饭店大房等好礼。台南新闻管及林根采访报道。南区本来里长久以来，里民拢希望有一个属于家己的活动中心来设立关怀据点。所以，议员林美燕甲蔡淑慧的共同提案，要求市府爱伫拆除以后拍远的健康市场来规划。对此，民政局嘛表示愿意建议办理。争议足久的南区健康市场拆除议案，近年来地上物已经拆甲空。对市场处交由干务局要来开辟公园，不过到今拢无动作，都要互外界质疑当时紧急拆除的作为。议员林美燕甲蔡淑慧第27号民政委员会嘛共同提案，要求唔通互用地搁再拍远，尽速规划成文南里活动中心。这一次我们也特别就是为我们文华里文南里的活动中心来请命，跟蔡淑慧蔡议员我想也长期在关心来请命，希望能够利用现在的健康路上面的公61公额公额预定地61来做一个就是规划
因为我们健康市场已经采取好几年了，我们希望在这个闲置空间必须要能够商家活化起来了，不然之前你看因为一直在看征看征要不要拆，结果经过这么的努力之下，已经也拆掉了，但是它就闲置在那一边，所以这次我们就是跟蔡淑惠蔡议员特地来就是为就是文南里活动中心来请命，希望能够赶快规划给一个真的让文南里民能够好好的利用这个活动中心让里长更能够把它的功能发挥出来。对430几台市场信访到检察院纠正无见照甲使用执照被强制拆除的变化。现在这2公顷外用地，不管开辟公园，或是去活动中心，拢达得地方基台。再来新闻管制林根采访报道。先新闻一个，马上回来新闻现场。让我们和旅行达人面对面，聆听他的所见所闻，同时选择一本好书，陪伴每一趟精彩的旅程。就让我们跟着旅行达人的脚步，一起走入阅读森林吧！敬请锁定每晚8点半第3公用频道。为了减少路顶营业，环保局让以洗机车来服务。不过因为清洗需要大量的水，特别伫现在欠水时期，会互大家感觉相当浪费。对此，环保局表示，其实不管敢有欠水，因长期拢是用合格回收水来清洗，除了袂影响民生的用水，更会当避免道路营业，维护空气品质。水情虽然紧张，但洗过车的工作嘛袂使因此而停落来。因为会当透过洗过，会当避免道路尘土费用，尤其秋冬阁是空气品质不良的季节，更是爱想办法来降低各种污染源。环保局长期以来使用合格回收水来洗过，袂去影响到民生用水，而且环保局嘛针对回收水做检验，符合标准才会放行。洗街的重要性要跟我们台南市民呼吁一下。其实车行扬尘对我们台南空气品质是赚最大宗的，也是我们洗街要去作业的。那至于我们台南市现在目前有14处的取水点，为了要节能减碳，我们就会针对我们洗手的区域就近去取水。那整个取水有工业区，还有我们本府水利局的水资源中心的一些回收水，这些回收水，也跟市民报告一下，说明一下。我们都会定期来检测，也符合水质标准，就像 pH 值、悬浮固体这些，我们一一会确认。那最后，我们请市民也包含一下，我们洗街虽然会造成道路的一些湿度，影响行车的一些不舒服感，我们这边呼吁市民在遇到我们的4、5的洗街车，可以放慢速度，也来共同支持这个洗街作业。共同维护空气品质的维护。台南市每个月大约使用7128公吨的回收水洗过，现阶段出水地点总共14处，包含柳营、安平、永康等10个行政区。环保局伫省水时期，嘛尽力维护空气品质，并甲市民做伙伫生活当中节约用水，为节省水资源以及维护环保健康，共同尽一份心力。台南新闻张硕维采访报道。绿色能源是未来趋势，所以台南嘛积极推动校园来设立太阳光电。目前将伫109年度完成13间学校的太阳光电球场甲停车场的标组案，希望透过民间协助建设热能的设施，来减轻市库负担，同时打造友善的校园环境。市长王美婷上任后，积极推动热能政策，大力发展太阳能光电等热能系统。其中校园的太阳光电设立也是真重要的一部分。现在教育局也规划将要伫13个校园设立太阳光电球场甲停车场，要透过民间的企业针对学校的需求来做规划，接下来经过学校的评选小组选出上适合的厂商，希望让学生上课的环境会使更加优质。
黄市长非常重视我们整个太阳能的一个光电的设置。那在教育局今年的努力之下，我们也有14个学校来完成这一个太阳能光电球场或者是停车场的标租案。那其实整个太阳能光电的设置，它的整体的量其实是非常重要的，所以我们整体的设置量今年达到7.925 megawatts。那我们的一个回馈的部分的比例也相当的不错了哈。那在我们地面型的部分维持在4.5%，在我们的光电的屋顶上面来讲，可以维持在16.8%。那其实我们整体的学校在做这一个标租案非常的谨慎，那也评选出很好的一个厂商。那我们希望说更优质的厂商如果愿意，那就学校的环境做一些评估，方位做一些考量，都可以来加入我们这个标租的行列，让我们学校孩子有更好的运动环境，也有更好的一个能源教育的场所。教育局表示，学校设立的太阳能供电的回馈金，全部拢会分配给学校，作为教育资源的经费，推动能源教育，帮助台南的学生有更较好的学习品质。台南新闻郭博义采访报道。年鉴已经是台湾女性癌症发生率的第1名。虽然发生的年龄有年轻化现象，不过医生表示，只要早期发现、积极来治疗，效果甲其他癌症比起来较好。只是治疗当中，患者烦恼放射线会有辐射残留等问题，提出医生嘛做出澄清。年癌是女性上高发生的癌症之一，但是只要早期发现并积极治疗，就会使有效控制病情。其中，伫手术后会使用到的放射线治疗，常常会互民众烦恼会有副作用，也就是放射物质的残留。但是医生强调，并没有安尼的问题。放射线治疗呢，整个期程有6周。那其实真的会有副作用，有时候大概就是从第2周、第3周，而且副作用还蛮轻松的，就是说皮肤有一点发红，就像是我被太阳晒伤这种轻轻的发红而已。那到第5周、第6周的时候，就是晒伤稍微厉害一点点，在这个皮肤比较有皱褶，像是说腋下或是乳房下缘这种比较皱褶的地方，会有一点脱皮。多数的病人是都可以承受这样的皮肤副作用，蛮轻松的。相对于化疗啊等手术等等很恐怖的治疗，我们其实是一个比较轻松的治疗。不过长期的副作用也是有，长期的副作用就是说，我这个有照射过的乳房皮肤的汗腺呢，它比较不会流汗。那因为不会流汗就会发热，所以有照射过的乳房长期来说比较会相对于另一边比较会发热。有的患者会烦恼家己食了小营养会互炎症的细胞吸收走，但是医生强调，安尼的观念是唔对的。家己身体的营养要有够，安尼才会使来对抗炎症。很多病人会有一个疑惑说，我得癌症了要怎么吃东西？我到底能怎么样可以帮助自己可以恢复得更好，或者是战胜这个癌症呢？很多人想要在营养部分做补充，那这时候他又会有疑虑，因为他在Google 的时候常会看到一些言论说吃的太营养都会补到癌症，那反而就会癌症长得越来越凶。那我要跟大家讲一个事情，就是说我们举一个生活化的例子，就是基本上你身体要够有那个本要除好那个本，你才有能量去对抗这个癌症。因为癌症它会偷人的能量，这是一定的。当你整个本越多，它就算被它偷走一些，你还有本可以对抗这样的癌症，还有抵抗这样的，可以撑过这样的治疗，这样。对，那当你就很害怕这个营养都被癌症吃走，他自己吃的很少很少，说其实癌症还是偷走你的营养啊，后来你就没有不够本，所以我们都会跟病人说，你要尽量的把自己吃的营养，当你储存的本越多的时候，你就算被他偷走，就让一些给他没有关系，你还够本这样。医师提醒，在放射治疗后需要充分的休困，但是如果感觉家己的体力有够，职业妇女的患者嘛是会使去上班的。但新闻郭博义采访报道。以上就是11月27日中间台南电视新闻，非常感谢你收看，咱再会。